本章主要分享的是广告成功的小故事，因为我常读这种广告成功的案例，也听人家讲。那为了避免忘记，干脆我把它录成一个的 YouTube 影音档，顺便也分享给大家听一下哈。那曾经哦，有一个啤酒的广告，然后他真大爷。那他的概念很简单呐，他就是说，因为当初这个啤酒在海南岛附近的话，它知名度不高的一个啤酒，然后它是一种德国啤酒。然后酒商哦也不愿意进货，导致于铺货状况不是很好啊。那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，他们就找了广告公司，那打算打一档广告。但其实打广告它不见得一定要打广告哈，或者说我们今天打广告，其实它有很多种做法，重点是要符合你的预算，要有效。结果他们就提出一个方法，叫做收集最多瓶盖的人做农作。也就是说，它是一段时间，那基本上的办法很简单，就是谁有最多瓶盖，然后他就可以做农作。那在最后3天的时候做农作的时候，他还做实况转播。然后再来，如果做农作成功的人呢，他有些什么样的好处呢？他可以住总统套房，包吃包住3天，或者是1个礼拜，类似这样子。那大家都想住总统套房，因为总统套房这种东西不是说每个人想住都可以住了，总是要有一个预定嘛，对不对？那同样的，这一个啤酒大爷，大家其实方法很简单，只要收集瓶盖啊，然后再来，你在最后那3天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坐上去。坐上去有人坐，假设比如我现在收集700个瓶盖，我可能坐个5分钟，对不对？那再来有另外一个701的瓶盖人就来，哦，那这就高潮迭起，结果就后来到最后有一个4万多个瓶盖的人出现。然后你想4万多，搞半天原来他是那一带的那个餐厅的老板，然后结果他为了收集这个瓶盖啊，他说进他的餐厅，他的餐厅所有啤酒都不供应，他只供应这家的啤酒，那他当然啤酒盖的话都有好几十万个哈，类似这样的，达到一个哈，因为原本的时候是知名度是接近于零了，因为根本没有人愿意给你进货，到最后到80%的指名率啊。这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广告，所以我们今天来讲哦，广告这个东西，它到底是要，它算是一种活动，促销一种活动，还是一个所谓计程车里的小标啊，又或者说它只是一种事件啊？那这个东西的操作方式是非常多的，但是一个成功的广告，我是觉得说，哎，可以拿出来分享给各位，让大家知道说，原来这样的操作方式也是可行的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案例。感谢各位收听，我是张明，我是玩笑力的共同作者，谢谢。